因为会有很多常年不联系的亲戚朋友给我打电话，就突然间都出现了。对，我只有一个目的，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要好声音的门票啊。刘倩有没有好声音的门票？给我分2张。好烦呐！你有吗？我有，我手机都被打爆了，每天跟我要票。大哥，我又不是管票的。我也没有票，但是我要说了，最近有一位女粉丝来到现场，她得到是一个超级的 VIP 待遇了。这么厉害？因为呢，她是由导师那英亲自接见呢。那这位姑娘到底是何方神圣，有这么好的待遇呢？过来，你别动了，让您坐着。天哪，没关系，临近录制开始时，一个特殊的女孩走到了那英面前。那英此前从未见过她，但似乎又分外熟悉。我还那天看电视，那天看报纸，我说太帅了，太酷了，就拄着这个拐杖，然后他有个背影。那英的话让记者恍然大悟，这个高挑纤瘦的年轻女孩，不就是此前在网络上感动众人的独腿女孩尔玛阿依吗？在网友拍摄上传的这组照片中，尔玛阿依是那么与众不同，她失去了一整条右腿，但自信的她竟然为自己的左脚选择了一只10几公分的高跟鞋。这是真正的天使，有着最美的背影。最美的人生是外在和内心一样强大。在机场的时候，我是去那边表演，在尔玛阿依告诉那英，她是个出生在四川省阿坝州的羌族女孩，3岁那年摔伤了右腿，因为伤口感染，阿依被截肢了。2012年，也就是尔玛阿依24岁时，她第一次在朋友的鼓动下买了双高跟鞋，鞋子仿佛有魔法一般，让阿依找回了美丽和自信。我的朋友，然后他穿高跟鞋，他说，他要这样，他说，那个你也可以穿高跟鞋啊，因为他只有一个腿了，然后再穿了高跟鞋像在踩高跷，他不会啊，然后他就让我试一试他的高跟鞋，然后我穿着的时候就照一照镜子，我觉得，还可以哦。就这样，阿依穿着高跟鞋的形象开始在网络上流传，网友们纷纷把东方维纳斯最美背影的称号送给这个独腿女孩。想必那英也看过这些照片，所以才会第一眼认出她。但是尔玛阿依怎么会来到好声音的呢？原来尔玛阿依现在是成都市残联艺术团的一名歌手，多年来她一直有个心愿，就是和偶像那英见上一面。就这样被你征服。几天前，好声音节目组得知了女孩的想法，就连忙把她从四川接到了浙江嘉兴的录制现场，这让尔玛阿依很开心。她不仅连续2天守在现场看录制，还主动承担起了暖场工作，用歌声为观众解乏助兴。尔玛阿依的原生态嗓音高亢明亮，声音久久萦绕，令人陶醉。那既然有这样的好声音，尔玛阿依为什么不直接参加盲选，和那英来回更刺激的碰撞呢？然后一直想参加好声音，但今年报名过了，还不敢。今年你没有机会了吗？他们都唱得很好，让我就没有信心来参加。没关系，这不重要。虽然因为错过了报名时间而无法真正登上好声音的舞台，但能和导师那英有这样的一面之缘，尔玛阿依坦言已经知足。好姑娘，好的，那你看吧，明年能不能出现啊？加油！好，谢谢那英老师，谢谢。慢点啊，慢点，为你大开绿灯的啊！谢谢。慢点。很亲切，就是没有距离感，比在电视上看上去还要更亲切一些。今年回去好好的练习唱歌，学很专业的知识，然后明年来参加咱们的好声音。娱乐工厂浙江嘉兴独家采访报道。看过今天。